《西游记》的人物呢，唐三藏、孙悟空，啊，孙悟空在左边呢，左边呢最左边猪八戒，再来孙悟空，最右边，右边唐三藏，啊，最右边那个是沙悟净啊，沙悟净。唐三藏代表我们灵性、住自性、佛性、真主人；孙悟空代表我们心；猪八戒代表我们欲望；那沙悟净代表我们什么意识啊？有身、有口、有意念，都要清净、自性，然后。心意识都要清净，心孙悟空意超净，身是猪八戒代表身嘛，身体的欲望，身口意三业都要清净，静心呢，静意转八识成四智。转世成智啊，转染成净啊，得无自知啊，转凡成圣啊，断惑证真啊，返本归真啊，执中贯一清真还一，万法归一莫道前一清真还一，佛教是主张万法归一。道教的道元所依，道元所依。